明哥，我们刚刚看到一件事情，今天大家最在意的是什么？川普的圣诞大礼包来了，3500亿对台的军售，但里面大家会想说发生什么事？第一个，M109A7这台自走炮的部分变得比较少一点，60台。但是里面最妙的是什么？是这个海马斯，海马斯变得非常非常多。好，这我们想问的是，台海战士跟现代化战争，现在玩的是什么？就是玩现代化战争，所以我们的海马斯它才会变成这么多吗？以及是不是台湾在这个无人机上面剩下的钱都拿去买无人机，这才是对的？我们先讲哈，这次算是今天早上才发布的新闻，说的震撼军事圈哦。那我们先讲哦，这个 M109A7自走炮，它是算是上一代的 M9A6的一些改良型，但是它用了这个底盘哦是。N2哦，步兵战车的底盘，换句话说，它用步兵战车的底盘，就是说它可以通用后勤哦。那其实这次呢，虽然说降到60辆，但是呢它的威力很凶猛哦。所以很凶猛，说第一个，它一般的炮弹射程是30公里哦，但是如果搭配神剑导引炮弹，它是40公里哦。那其实呢，这个距离好像有点短哦。那有没有可能打到中国大陆去？有哦。所以其实美国他们就说好。我的 M109A7自走炮给你60辆，但是我海马是给你多少？给你原本是我们是买29辆哦，29辆海马是，然后这次呢是增多哦，增多叫82辆，从29辆变82辆。假设我们从这边打过去啦，300公里远的话呢，可以打到哪里？可以打到它内陆去哦，就福建的第一线的沿岸机场、港口，好。都处在我们的海马斯陆军战术飞弹打击范围内，对，可以我们在战时的时候可以进一步先暂缓他们的兵员的集结速度，然后让我军有所准备嘛。那最近的军事新闻说，波兰呢，因为俄乌战争的关系，他们需要很多军备嘛。对，那除了跟最关键是什么？无人机。对，汉翔的董事长他们就去跟波兰签约说，我们的台湾无人机国家队把这个无人机带到波兰去，对，这个都是签订的啊。比如像我们的华沙办事处啊，经济部的龚明鑫部长然后呢率队去参观，那签约。那其实呢，这位呢是汉翔的曹庆平，曹庆平董事长他们签约那签约之后，这我们以为说国家队汉翔有保证嘛，对。那其实我们民间的厂商也很厉害哦，我们民间厂商叫 MIT 那其实 MIT 其实这是根据相关的产业新闻来看的，说。台湾呢，波兰今年就今年2025年今年已经悄悄成为台湾最大的无人机的买家啊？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台湾无人机现在最大买家就是波兰了。对，已经外销，而且卖到波兰去，然后波兰采购全世界采购了无人机60%是我们的，对。那其实除了这家刚才我们看到了波兰采购之外，其实我们民间科技也很厉害，民间科技也很厉害，说好，比如这家明旺科技呢，它已经打出了这个外销市场那其实它大概有多厉害？我们看这张图叫 Cobra 3120，什么意思？你就看它的外形，怎么长得很像跟美国的弹簧刀很相似啊？对，其实没有错。当初我们去看的时候，它就标榜说台湾版的弹簧刀，那没想到台湾版的弹簧刀呢，最近已经出口到波兰那这次也是最近就说明旺科技呢先前透过波兰商会TIPO 签约之外呢，他也前往波兰进行高强度的战场测试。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们的外销的无人机已经在乌克兰的战场上做实地测试。所以我们原本以为只是台湾帮忙做完之后给他，没有没有，他们也在乌克兰的战场上面使用过了。对，使用过有什么问题再跟台湾来讲。对，等于是这一款是真的经过实战验证那我们想说，其实现在的乌克兰其实天寒地冻，就冰天雪地嘛，就是说零下20-30度，它的无人机还可以升空起飞。那我们现在虽然说冬天，但是台湾的温度还很够，那台湾能用的居然可以跑到乌克兰的冰天雪地可以用，你觉得这个无人机的我们叫强度够不够？够。那除了强度够之外呢，他们的相关的软体呢也经过所谓优化。那所谓的优化呢，这还是一样通过 AI 科技的整合。那明旺科技他就表示说 ，AI 技术的能力可以让这些无人机精确的执行任务。讲白一点就是说，透过 AI 的科技的演化，然后可以让这些无人机干什么？精准的去撞击目标。现在最关键是什么？波兰已经成为我们在欧洲什么滩头堡，对，最大的采购商，而且是一个滩头堡，而且已经有很多实战是在上面了。这实战上面等于是什么？以后跟欧洲的无人机的合作会很多吗？对啊，当然很多啊。其实我们可以讲说是所谓的地下外交，或者说无人机节目上，你把它标榜成
无人机结盟多好。对，那其实这个已经悄悄在进行。上礼拜呢，有另外一家美国厂商哦，叫 EG Academy。他居然能跑到布袋来啊！布袋来悄悄的跑到布袋来了。然后呢，他当天呢就展示哦这架无人机哦，这架无人机哦，它的英文名字叫 Penguin 就是企鹅哈，企鹅 Mark C 哦。那企鹅 Mark C 之后呢，当时候呢，其实在做布袋的游艇码头做一个起飞展示哦，这是我们当天是看的测试场面。第二天，他直接呢从一架无人机哦，从布袋呢直接飞到澎湖的一个沙滩，对哦叫龙门沙滩。然后呢，转了一圈之后呢，再飞回来。这期间所有的飞航测试呢，都显控在布袋渔港的显控台上。好，其实这厂商像用实机证明说，我这个无人机是好用。那为什么这么好用？其实这个是也是有经过实机验证的。那我们刚才讲过了，这个所谓企鹅无人机哈，叫企鹅无人机，它已经销售乌克兰150架。对，150架。那除了这个企鹅无人机之外，另外一种这家公司另外一种无人机叫所谓的潜行者。那潜行者说真的，它长得就是这样子一样，它一样有垂直起飞能力的。它有什么时机呢？有，川普总统在今年1月就职典礼的时候呢，其实他密情局都会安排我们的维安人员哈。那密情局安排维安人员的时候，一样先起飞这个无人机，然后去做现场的征收，看看旁边有没有恐怖分子。所以你看川普这么悠悠哉哉的在这边做演讲，其实他上方呢都有无人机在环视。那这架无人机呢，就是所谓的潜行者。那没想到说呢，这家的公司居然把相关的在乌克兰战场上所用的企鹅无人机带到台湾来，而且做实际验证，而且续航力这么强。你刚刚讲从布袋叭叭叭到澎湖的叭叭叭回来，对。它续航力可以这么强，而且你还说你看了它的相关的这个画面之后，画面很清晰的，很清晰。其实不只是飞到澎湖这么远，其实我们应该把这个想象力扩展到更远。那其实这边过去就是所谓的福建沿岸了。当然我们不需要说飞到福建沿岸，但是至少对于台湾周边的整体的环境的控制跟监控都能掌握得到。对。那其实我们前几天不是福建舰路过我们的台湾海峡嘛？其实。这个时候呢，其实是发挥这种无人机的最佳时刻。宇轩，我们刚刚讲波兰现在已经变成什么？我们的滩头堡了，而且现在等于是欧洲这个地方往我们这边靠近。结果导播我们看到这一张照片，厉害了，竟然在英国，大家举起的是什么？台湾的国旗。但台湾国旗不对啊，看起来有点不太对，怎么是这种好几个1角、2角、3角形这种5角的那一种？到底发生什么事？结果。我们才发现是英国的球迷气炸了，你中国的老板你真烂！好，我们拿中国最讨厌、最害怕的东西出来，就是我们台湾的国旗。对，因为敌人的敌人就是最好的朋友哈。因为这些英超的球迷们呢，坦白讲，我觉得他们的智商也非常高，知道怎么样能够最恶心中国人。为什么？因为他们就是狼队。但这个狼队呢，在最近英超的比赛里面今年2025年嘛，16轮啊，照好来猜猜看，他们赢了几场？我跟你讲，赢4场、5场、10场，一场都没赢，没有赢，全输。他们就是全输的状况下，所以他当然被踢出去了。所以对他们球迷来讲受不了啊，因为他们把所有的过错跟这个怒火全部喷向谁？他们的老板。所以你自己看到，Xi out 这个 Xi 不是习近平那个，不是那个 XI 所以他们老板叫 Xi out 他老板叫 Jeff。Get Jeff out， 他每次都这样，他每次都这样一直骂他，希望这个老板呢赶快滚出这个经营层。所以呢，他们为了要气他用了最好的办法，就是不断的把这个国旗配合这个字眼，这是我们的国旗。来，我们看到这一张，我们的国旗出现在英国。那你看到我们刚才讲的这个东西长得很奇怪，对不对？对。来，其实就是这个叫做合体。什么叫合体呢？你仔细看中间这个这不是国民党党徽这是青天白日满地红的青天。那的这个白日，那青天是不是在旁边？那旁边就是满地红，所以呢，中间这个是原本他们狼队的一个符号，他把狼队的符号呢跟中华民国跟台湾的国旗什么合体版啊，全部合在一起啊。另外一个它比较没有那么有创意的，但是它简单粗暴。来，你看这是无人机，对不对？它就直接这是我们合成的一个 AI 动画，等于说中华民国的国旗旁边这是狼队原本的徽章，然后就在那边飘啊飘。但我跟你讲你看到这个动画，你觉得很漂亮，你觉得这些球迷呢为什么要这么愤怒呢？他们讲我们台湾人看得当然很爽嘛。但其来有自，来，这就是2025的赛季。我刚才跟你讲包括有什么工厂啊，什么我们讲的有的没的球队啊，水晶宫啊 ，Crystal 啊，一大堆。那最后一名就是这个狼队。你看16轮里面来这个是0，有没有看到？这边就写一个0，所以他真的没赢，各位真的还没踢过赢过半场。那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
因为2016年的时候，原本它是属于英国的球队没有错，但后来呢被中国买下来，而且中国你一定非常熟悉，来哪一家呢？上海复兴。哎呦，有没有印象？就那个疫 BNT 苗嘛哦，对嘛，就那个 BNT 的上海复兴嘛。所以他那时候把它收购之后呢，原本一开始还踢得还不错哦。2018年呢，你看我们他的成绩，08年的时候、09年的时候曾经拿过冠军，17、18年的时候呢也拿过冠军。结果没有想到呢，我们讲每况愈下。原本中国可以用大量的资金去砸它，对不对？砸的这个狼队啊，我们讲战绩顶呱呱。就后来呢，来猜猜看，为什么2020年开始走下坡？有没有什么原因？有一个原因 ，COVID-19。对，那时候中国不是 COVID-19 爆发吗？对然后中国人开始干嘛？不准再投资外国的这些封城，对，不准投资欧洲，不准呢把这个有一个扩张，所以呢导致说它海外的资金大幅度的下降。下降之后呢，因为没钱了嘛，没钱就没搞头，所以他的球员呢就越来越差，开始一堆自由球员流出去之后，变成是他每一场比赛都开始越来越烂，而且最近他有一个大状况，他把所有老的球员也很贵嘛，全部都踢出去。那照你知道换什么吗？全部都换新的。对新的都没踢过英超啊，没有经验的，对，那为什难么怪这么烂？那为什么要找没经验的？没钱，便宜嘛，那是找便宜货。然后结果所以球迷就说：“你不要这样子侮辱我们的。”来，各位，你看哦，这是他们球迷的现场哦，全部你知道干嘛吗？你不讲，你还以为是什么白纸革命哦？我们讲的跟香港一样在抗议，没有，他们在唱歌。那唱那个歌呢，就不断的我们在抗议哦。我们讲这个 Jeff， 他们口口声声就说你这个 Jeff 系，get out， 不要在我们这边。然后呢，很多人一堆人拿的是台湾国旗，你看底下那个跟演唱会海景第一排一样，真的是台湾国旗，真的啊，直接在哪里买的？直接拿在英国这边举起来。对啊，那你看上面是狼队，然后下面把那个搞得跟他们对齐一样。对。然后呢，问题是这个 Jeff 他还在讲一段话，你知道他讲了什么话吗？他讲说，哎呀，没有啦，其实我们也没有特别差嘛。那对于你们说我们未来可能会被踢出英超他说其实状况没那么严重。我想说，大哥，你要不要看一下你们战绩啊？我觉得 Jeff 里面最经典的话是这个，来，我不是专家，但也许我们一次性卖出了太多的球员。你也知道你的问题在哪。但我想到更疯狂的在这边，你看捷克对 Luti， 我光看到这个我马上温度就上来了。这手摇饮对，手摇饮是台湾人的骄傲啊，台湾人的发明的。就是他说哇，他在捷克也开了一家手摇饮店，而且更猛的来咯，他说我的原料包括可能是奶粉，可能是我们讲的这种我们讲奶精，或者是的珍珠，他说全部都要用来自台湾的。换言之，他是真的是从台湾空运到那边，就去到那边呢，他不只是这样来你看这个老板真的是我们讲台湾狂。我们支持台湾，自由的台湾人而且这个字还是书法字还说我们讲独立的台湾文，还有这个日系招财猫，然后弄得很朋克，对不对？但最后面呢，你看这么可爱，招财进宝，对啊，汉字汉字。但是你知道吗？你如果是中国游客，你想想看，你进去之后看到这些场景，看到这些场面，看到这个捷克老板说你怎么敢这样搞？你这搞台独死路一条，玩火然后就开始叭用检举他。你看他写什么？台独全家爆炸，这听起来很弱，这什么鬼东西？我刚才讲的，你要不要参考我的这个留言好不好？玩火你要这样子这样才猛然后你看然后写一些乱七八糟的乱码，反正呢就是呛。然后还有中国网友留一颗心说，第一次遇见台独难喝啊，这个字文他们都乱码。所以呢，台湾一大堆人开始五星，你看这都4个月、3个月、2个月，一天前都有。冠进去说友善好吃的冰淇淋跟台湾的好吃珍珠，第一次路过，所以代表人是真的在捷克当地不是说我们隔空去支持他而已老板喜欢台湾，也喜欢珍珠奶茶，很多东西都来自台湾。来布拉格的朋友可以往城堡群的时候，顺便带上一杯 very nice lychee drink with jelly always 这是川普 support Taiwan， 他说非常支持台湾。台湾呢，只要能够走出世界，世界都会张开双手来拥抱我们。慧正，今天我看到一则新闻，我吓了一跳，我想说，巴西一家医院，它的名字也太妙。来，我们看到这张图，这张图叫什么 ？Hospital Yes， 我说 Yes 医院。有这种医院名字，结果没有不得了。原来这 Yes 它指的是谁？它指的是一个台湾人，叫做叶伦群。这叶伦群可厉害了，他的故事太惊人。他去移民到巴西之后，开一个小诊所之后，他变成开到大医院。这大医院他是专门去造福这些巴西人的，这个故事也太感人了吧！是我跟你讲这个叶伦群他们整个家族其实是我们的桃园是个大家族那在1976年的时候，他父亲认为当时的国际的局势中国跟台湾其实还蛮动荡的，对，所以他父亲就讲到说，那我就到远赴他乡重新开始，也把我们的子子孙孙可以到开疆辟土到另外一个国度去，就这样子，你知道吗？那时候的这个叶伦
伦群，他也不过才建中毕业，一句葡萄牙话都不会讲。结果他爸说：“走，我们要去冲了，我们要去开辟打天下。”就这样把他带去，就来到了巴西之后啊，因为他其实非常优秀，而且他们家族里面很多人从医，就问他说：“哎，那你想要读什么？”花1年的时间就拿到了这个医学的相关的这个文凭，哇塞，太厉害了。后来呢，他就会认为说，医疗在巴西事实上是非常珍贵的资源。他认为你既然来到这里，我们就应该要，人家最缺这个，我们就应该要投入这个。对，所以他就开始在那边从事医疗服务。短短的几年时间，他就跟刚刚右边有个非常漂亮的，就应该就是他太太两个人就决定说，黑衣服那个，两个人就决定说，好，那我们呢，既然已经有一点小有成就，我们自己来盖医院。那个实在是心脏很大颗，盖医院你要花多大的决心啊？他就先从中型医院盖了这个80几床，而且我跟你讲，他到那边盖医院之后，在圣保罗市的旁边大概几10公里的地方，一下子瞬间所有人全部都涌入。然后呢，大家都想说太好了，就有一个医术非常好的人，然后呢，就大家都来求见他，然后他才发现说，巴西人很多人因为他的怎么样，因为他的一个食物饮食的一个不正常，或者是没有均衡的一个情况，导致很多疾病，尤其是心血管疾病。所以那时候他就想说，为了提供更好、更快速的一个相关的服务，他当时多大胆引进圣保罗市第1台的 MRI。巴西圣保罗市的第1台 MRI 是这一名台湾人叶伦群引进来的，是帮巴西那种很困苦一般人民对，全身把到底哪里出问题都帮你检查出来的。是因为你有可能是什么栓塞啊，你可能是心肺功能已经出现东西啊，然后你如果没有这个 MRI 的话，其实是非常难去诊断。所以当时在1991年就花了30万美金把那个弄去，你说这个决定大不大？大手笔真的是大手笔。你知道他救了多少人？包括其中他印象最深的一个29岁的女性病患，才29岁哦，因为饮食不节制，导致他的动脉严重的一个栓塞心脏功能不到25%，全身浮肿。后来他进行非常复杂的一个绕道手术之后，这个年轻的太太不仅恢复良好，还瘦了20公斤，彻底改变，应该是说可以说是救了他的整个人生，而且包括他后来的他的小孩子都非常非常感谢他，就是帮他救回了妈妈。再来另外一个41岁的一个太太，她也是呼吸困难，找了3个医院，10天之内找了3个医院，没有人知道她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大家都什么？他说他是普通的感冒，都没有人知道发生什么事。对，后来才发现，原来他根本是肺部血管都已经栓塞了，也是就送到了加护病房，才赶快把他救回一命哦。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耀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